今天是来到这个台南火车站，针对这个火车站站前50公尺的这个户外清洁，大家觉得有时候，觉得说那这个新冠肺炎跟这个打扫有什么关系？我跟各位报告是有关系的，尤其整个环境的整体清洁度，那对还有这个消毒，对于这个人的健康是有帮助的。那所以说，我们今天非常感谢我们环保局，将来我们会动员更多的志工朋友，还有我们的清洁队员的同仁，大家一起携手来，一方面让台南市的这个各街道街区能够维持整洁，这是一个基本的。另外一个，对于这个疾病可能带来的譬如说我举个例子来说。有些人有些地方就会口罩乱丢，用过的口罩啦，或是这个个人的一些清洁用品，他会乱丢。那这个部分已经不仅是这个环境整洁度而已，也可能造成疾病的这个扩散。所以说这些部分我们都会一并的来处理。那所以说在防疫期间，我们要兼顾市容的整洁，也要这个做好这个卫生的。环境卫生的维持，所以今天特别，今天不是今天才启动，这个是例行性的清扫，只是我们要让市民朋友们还有国人同胞知道，我们这样的一个清扫是对于防疫有正面加分的作用。像另外就是说，有人会担心说这个硬体怎么来？一些街友的部分，我们在疫情传出来之初，在2月。初的时候就开始，那时候口罩还相当紧张的时候，我们就已经开始做这个街友的口罩的配送，这个部分没有间断。也就是说，街友虽然他们如果他们愿意到我们的这个收容所或者是一些安置机关去，我们是很欢迎。但有些街友他愿意留在街上，那这样的话我们会给他这个简易的防疫包，包括这个清洁用品。还有包括口罩，尤其是口罩，我们在第一时间，在2月初的时候就已经开始配送口罩了。所以我觉得其实这个部分我们会特别留意，因为街友的这个它的特殊性，还有特别留意它可能会不会变成一个在防疫中间疾病传染的一个破口。那我们也会特别关注街友们的健康。那如果发现街友们他有譬如说有些症状咳嗽啦，我相信现在据我们了解，街友们虽然他们会在一个地下道或者在一些地方群聚但是如果发现中间有人这个咳嗽或者是发现有一个类似疾病的表征的话，其他街友会避开他也会通知我们相关的人员，所以街友的防疫意识还是相当高的。